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陪我飘雪天，陪我一样养伤你。什么金刚狼竟然会唱台语？把今年老歌《给我一个吻》最后三个字改成了台语发音，再听一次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陪我也没关系，我一样想爱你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陪我飘雪天，我一样养伤你。三年前，金刚狼休·杰克曼在美国脱口秀上大秀中文歌。感谢你刻意唱成台语，是刻意的还是因为发音不标准？三年前的片段再度被网友挖出来热烈讨论。其实中文发音走中不止外国人，小朋友也常常闹出笑话。哦哦哦，要问问了，不过渐渐的，你的老头。网红那对夫妻的女儿妮妮竟然也大改编周汤豪的《帅到分手》，向前走便想欠揍，你是高手唱成你鸡爆头，发音是真的有像，小孩子牙牙学语，大人真的都笑翻了。谢谢小雷锦台北报道。